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 Sarah。喂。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 Sarah。我是 Adam。今天呢，我们要来拍一支，还没有想好它要叫什么，但是我要把它当成我随便买的单元的其中一集。如果你没有看过前面的屈臣氏、宝雅、松本清日系的随便买，今天呢，我们的随便买是我的男友随便买，是我东西都看不到，然后让他随便买。此人呢很不愿意就是出现在这里，因为他工作很累了，然后我还要拉他来拍影片，他已经很痛苦了，所以我们今天赶快的结束这件事情。那还是要说一下，如果你们是算是新的订阅者的话，这是我男友亚当，没有错。你如果对我更有兴趣的话，可以去追我的 Instagram。 那今天我们主要是想要他去虾皮，我觉得他如果去屈臣氏啊、宝雅什么之类的那些东西，我平常在逛的时候他都一起有看过了，所以又怕他买到一大堆重复的东西。如果请他去虾皮买的话，还是有可能会买到重复的东西，但是至少会买到一些不可思议的东西。虾皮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范围，所以我就是叫他自己去，可能打彩妆，然后他就在彩妆里面买所有品项，然后让我可以画出一整个妆容。他以前有帮我拍过一支帮我化妆的影片，但是那支影片他其实蛮醉的，然后我今天其实就要利用他不太清楚美妆的东西的这一点，来看看我们的影片会有多精彩。但是他如果只有买三个东西的话，这支影片不会见天日，然后我会跟他吵架。我有看到节日成团。等到所有东西到齐之后呢，我就会来拍一个全脸的开箱，这件事情就是非常的让我期待，然后也让我非常非常的害怕。Can I trust you? No. OK， 快速的消息，山水他们家的吸尘器今天又开始开团了，他们新出了粉红色。对，我不知道最近大家对于粉红色是怎样，为什么会出很多粉红色，但也是一样意外的觉得还蛮好看的。如果你不知道山水的话，很多人都有开团过卖过这支，或者是它外面原本就非常火红的，就是一支非常小支、非常轻便，然后吸力超级无敌强的吸尘器，没有错。开团应该是一个礼拜，没有记错的话，价钱应该是2990，然后买到一个这个超小，但是吸力是我自己目前遇过我个人觉得最强，吸那种小缝隙啦，然后小窗框啦，任何小地方或大地方都可以吸。唯一的缺点就是我个人觉得呢，它的收灰尘的地方比较小一点，虽然比较小一点，但是清一下非常的方便，只要打开倒两下就 OK 了，就可以重复使用，吸力非常非常的强，然后加上它真的非常的轻便。然后你有看到我这边长的，对，它也可以这样子去使用，我两个方法都会使用，然后现在变成外面一只，然后我房间现在一只，这样子。 Yes， 没有什么多说的，这个真的有很多人希望我再开一次，所以我这次就来了第二次，记得买了，拜。All right, let's get this started. Okay, so let's start with makeup. Oh, I can just do one set and that's the end of it. Nice. Loose powder. Oh, no, it's not a whole set. They lied. What the f- make up foundation. Oh, okay.I think I'm just gonna go with the cheapest thing for everything. Because, she has way too much shit. Alright, how do I fucking buy this on the phone? What the hell? How am I supposed to know what fucking color? Add to cart. Alright, one down. Several more to go. Primer. Alright. $200 for this bullshit? Primer, why is it purple? Zero sold? Alright, that's definitely good. Does she have dry skin?Or does she have oily skin? Yep, let's go with the brighter one. Bronzer? I'm getting the darkest one they got. Make them black. Alright, this looks like something I've seen before, so let's add that. What's that thing that makes your face red? Ah, fuck. Rosé? How do you remember how to put all this stuff on? Blush! Oh, shit, that's what it's called. Idiot.290? Used? Still 290? Alright, this one. Zero sold, yes. The first to buy this bullshit. I'm gonna get the orange one, because that's pretty funny. It's gonna look terrible. Another thing. Lip. Stick. Ah, I gotta get the ugliest color I can find. Oh, that black one. It's pretty cool. Zero sold, but no, that looks too good.That looks too good. We don't want to make this too easy. Oh, she's gonna look like a prostitute with this one. Zero sold. Nice. Yes. Oh, this is gonna look so bad. It's gonna look so bad. Yes.
Makeup, eye, shadow. Yes. Pumpkin color, dude. Oh my god, that's hideous. Yes. Zero salt. Nice. Brow pencil. Do I need to get that? Something to draw her eyebrows on? I know she does that. Brow pencil. Cheapest one is this one. Why do they all have so many options, dude? How are you supposed to know what fucking color it is? Black? Black coffee? Gray? Brown? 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coffee and brown? Just do black. Let's get this one. Zero sold. Yes, we always want zero sold. To be the first to buy this crap. I think that's it. And I'm sure some of you are screaming what I forgot. But that's just the way it goes. Hello, 终于收集到了所有亚当买的东西，因为中间还出现了他也不知道怎么用虾皮啊，然后有一些东西是国外要寄过来的，还要就是弄一堆 easy way 之类的东西，非常复杂，搞了半天才终于把所有的东西拿到，然后加上前一阵子我超级无敌忙，所以今天才终于要来拍影片了。这边有很多各种的包裹，这是小三每日吗？好哦，今天虽然非常的疲累，但我还是非常期待要来拍这支影片。这可是真正的不知道自己开箱等一下会看到什么东西，所以我非常的期待，也非常的怕受伤害。因为我有问亚当说，你大概花了多少钱？你再稍微问一下，所有东西加起来，他说有2000多块。我很紧张。好，这边有1、2、3、4、5、6、7、8，有8个东西，那我们就来直接就先全部开箱，我们再来把它们上到我的脸上。我其实真的是蛮期待亚当到底是会在上面买什么东西。那我就先来打开，这什么东西呢？摸起来小小的，是一颗眼影哎、欸！不要告诉我今天眼影就这样哦、喔，我会傻眼。颜色其实蛮深的，如果就是一整个眼睛就上这个颜色的话，可能会蛮浓的。我开了第一个，整个有种很失望的感觉，就这样一颗眼影。不过你们要想一下，这是亚当在买的东西，有说好了全脸彩妆，我真的超怕缺东西的，我真的完全没有看他怎么买。好，那我现在来开这个箱子，我想到刚刚那个那么小就有点失落，我们来开一个箱子类型的，好不好？这是什么？好好玩哦！我就才开到第二个而已，我就超开心哦！到底在开心什么 ？Perry Para 是 Perry Para 的打量哎、欸，而且这个已经加到我的购物车里面，我还没有买哎、欸，他是不是偷看我购物车？我没有想过这一点。哎呦，会买哦！啊，还可以甩，跟谁买的啦？我的天哪！这个情绪的起伏好大，我刚刚原本很开心 ，yes， 今天有一个感觉就是好用的东西，结果它碎成 million pieces。再来，我们就来开这一包的，这是啥啊？它真的只要2000块，它买了2个颜色的粉底给我，哎，好，我只能说就先放着，没有要拿出来先刷色的意思，等一下再一一刷色。接下来这边有这个小三每日的盒子，又是 Perry Para 的。3色修容饼，但是它是打亮，我有它的修容饼，它又是碎掉的状态，不是碎掉，它就是掉下来。而且为什么会有2个打亮饼？还是他以为这是腮红？我们还剩4个东西，我还没有看到遮瑕膏，我也还没有看到定妆蜜粉，迪卡鲁4色眼影盘，到底在买什么？我的天哪，这个不知道哪里来的一个4色眼影盘。这影盘摸起来质感就令人担心 ，OK。那接下来这边还有一个韩系手持小电扇的盒子，但我相信内容物应该不是小电扇吧？哦，是 Sleek 哎 ，Sleek 是我以前很喜欢的一个欧美品牌，有听过 Sleek 这个品牌的人一定要在下面留言一下。这是在整我吧？这一定是在整我吧？这不可能不是在整我吧？哈，我说没有要试色，但是。这是开玩笑的吧？亚当，真的，这个是你的 label 吗？家里有一个美妆 YouTuber 在一起6年多，必须给一个死亡粉红唇膏，这是你的结论吗？哎，等等，这该不会是眼线笔吧？是眉笔 ，La Mela 的眉笔。最后一个了，完了，只有一个东西 ，Mistine 的柔光视底乳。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总共有什么东西呢？来，第一个是这个，我们照彩妆顺序来说，第一个是这个 Mistine 他们家的视底乳。比起视底乳，睫毛膏跟眼线应该比较重要吧？
再来是这个不知道哪里来的，它上面写 face， 我完全不知道它的牌子怎么念。然后他们的粉底，然后后面还要写 cruelty free 哦，动物友善。然后再来没有定妆粉，这个必须作弊吧？这个不作弊的话，脸会有一点惨。那再来的话，我们有眉笔哦 ，La Mela 吗？再来，我们有这个迪卡鲁的眼影盘，还有这个单色的眼影，还是嫌这四个颜色不够多。没有眼线，没有睫毛膏，也没有遮瑕膏，没有腮红，也没有修容。我们有两个打亮 ，Peri Pera 的这个是叫修容饼，我应该会用这个粉色来当今天的腮红。然后唇膏，我们就直接先来上妆吧。首先第一个产品，我们来进入我们的 Mistine 的妆前隔离乳 ，Luminous Fluid Primer。我之前是用他们家的防晒，这是他们直接的隔离乳，我们来看一下什么状态，质地蛮厚的，有一个 Mistine 的香味，就是有点像防晒乳一样，稍微变得比较白一点，没有很滋润欸，擦的时候我还要稍微用力一点把它推开，他是说柔光啊，他没有说保湿，擦起来比他们的防晒还要再更黏一点，非常普通的妆前，我也没有听到有人在讲这个产品，它是01号，它有分色号，目前用起来也没有说变得很光泽，就是雾雾的那种感觉，摸起来也没有到非常的黏，比我一般干干的皮肤还要再稍微滋润一点。那粉底的话，我们有01跟02，我试试看02好了，但这个品牌我真的是看都没有看过。哦，这颜色看起来有点深，那我们来看一下 01， 这颜色好像比较对劲，好吧，那我来使用01，包装就是非常的淳朴。哦，黄黄的，得用好用的粉扑吧，我直接用粉扑抹开，然后这样，哎呦，非常的好推开，认真，然后遮瑕度看起来不错哎，有一些些地方还是有点卡干皮，但是因为我皮肤最近真的比较干，怎么好像蛮刚好的，没有到超级无敌厉害，但是重点它是服帖的，然后目前是好看的。刚刚挤两坨，现在这样整个用起来遮瑕度是够的，是不是可以再上一点？看是不是可以再更遮瑕吗？好像没有再更遮瑕一点，好像没有。底妆目前是这样，亚当真的没有买定妆蜜粉，我真的需要定妆蜜粉，所以我另外再去上定妆蜜粉。OK， 我先来使用我这个，这我很爱，然后不知道它的名字。我再把他名字找出来放在下面，没有遮瑕还是这么一点点怪怪。下一趴 La Mela 的眉笔，跟蜡笔一样，真滴非常显色，上一点点就好。我完全不敢就是认真的去填补这样，因为它真的太显色了。亚当这次买东西真的是下重金在打量上面，他为什么特别执着 Peri Pera 呢？这个眉笔等一下用完我就会直接把它灌篮灌进垃圾桶。好，这是我们眉毛部分，欸，我等一下可以拿这个来当眼线笔耶，是不是？接下来就来进入我们眼影的部分。我们眼影有五个颜色，我一定要记得这边还有这个，其实还蛮好看的这个颜色，然后跟这个。那我拒绝使用橘色那一颗，那颜色就是有点太亮，不是因为它不好看，只是我想要正常一点颜色。我先刷色，超干，我不开玩笑，沙子一般的颗粒，比沙子还要粗。我们试试看，我多挖一点。你显色度比较不明显，完全就是卡色，然后颜色非常的不均。在开箱的时候觉得很好玩而已，但现在真的要把它画到我脸上，我真的是笑不出来。刚刚这个橘色是很显色的，但不想让它在我的脸上，我应该说眼睛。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看起来还比较安全一点点，可能是因为颜色没有那么亮。好，然后我用这个同一支刷子，这个刷子是比较好沾色的，因为它比较硬一点。好，那我就挖了颜色。把那个黄色变成一个渐层色，目前这个颜色绝对不是好，但它不糟，因为前一个这个很糟，很糟。等一下，
我虽然说他不糟，但是他的飞粉很严重哎、欸。我脸上就会莫名的出现它的飞粉，而且明明就是已经吹了敲了，这个粉太难控制了，没有办法好好把两边晕的好看，有点难。我想要沾中间这个颜色，来晕一下边缘，这样创新新主意嘛。打亮是个好东西，哇！这一整块晕染的好像是故意的。OK， 好，这个眼影我自己也不是很 OK。虽然这支影片当然不是来说哦，这些东西用了到底是不是合格的呢？没有，完全不建议去买以上这些亚当乱买的东西。那我要来用这个眉笔来试试看眼线，拿一支小支的刷子。因为这个眉笔嘛非常的显色，我就用力先把它搓热，再用刷子去把它画出来。眼妆最后我要用干到不行的亮片色，我会很安全的用胶带，我在卸妆的时候我会用胶带把它拿起来。欸、用点的好像不糟哎、欸，一点的上去，就是它有黏住，就拜托不要掉下来，但它一定会，它摸起来真是干到一个极致。欸，怎么最后亮片点上去还蛮 OK 的？那我接下来要先进入刚刚这个打亮，这个亮色，这算是比较粗颗粒一点亮色，这是 Peripera， 对，不需要特别讲。来进入眼头的打亮。会不会画出来是什么嫩妹妆啊？会不会其实超级成功的？那我现在先要去把我的睫毛上，我再回来。OK， 我回来了。这是我们眼妆加了睫毛膏之后，那我们接下来呢？我知道我们有这个很碎的打亮，那我们就真的把它拿来当打亮用。这边这个打亮，我要试着把这个颜色拿来当腮红。哇，这个颜色很不显色哎，而且就算真的上了，它其实也没有颜色。对，我刚刚说的那个就先算了，因为它不显色。好，我们接下来进入这个，哇，它碎得非常的完整，来 ，you know， 非常的完整，真的很完整。然后我就直接来上，用这种大范围的刷子上，因为我也不知道，我现在很慌乱，对于它碎得这么完整，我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办。超大一块，我就直接。其实这种大范围打亮还不错哎，光泽会很自然，没有东西可以当修容哎。看一下这个咖啡色，这咖啡色画出来还有点黄黄的，我要这样子挑战自己吗？好像真的有一点点修容感，真的蛮自然的感觉。有没有最厉害的是我要拿它来试试看鼻影修容？开什么玩笑，我到底在干嘛？我其实真的不太清楚自己在干嘛，但就这样默默的一直持续下去了。我有办法来挑战腮红吗？我沾了一些这个橘色，头发稍微放下来，底妆目前看起来就是跟刚刚定妆完差不多，它没有变得什么更服帖之类的，但是就是也没有特别糟，所以我觉得底妆目前是让我觉得今天最惊讶的部分吧。最后一项产品是 Sleek 的唇膏，你们刚刚有看到色号了，对，色号是 Heartbreaker。 前面这些我都觉得我还好像救得回一点点什么，但是这个唇膏我真的不知道，我的眼睛开始好痒，我好害怕哦。这个颜色死亡中最死亡的芭比粉，我在思考怎么样上它不会那么死亡呢？这是很显色而且非常雾面的这个唇膏，我都已经到彩妆最后一个步骤，我现在还有一点茫然，就有种哎，结束了，真的、哦、真的吗的那种感觉。好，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完成的妆容。
底妆并没有暗沉，这件事情让我非常的惊讶。目前最喜欢的就是这罐粉底，当然它的包装用看的也是充满了不安的感觉。这个可能就是一般般吧，我没有特殊的感觉，它没有特别烂，但绝对也没有特别好。除了那个之外，所有东西都烂到一个不行，超级无敌难用。这个眼影盘除了现在这个亮片，我还不知道会不会让我的眼睛大过敏，然后就是瞎掉。其他就看起来比较精简的包装也不是没有看过，但是我有在这种精简包装里面看过好东西，但这里面这个眼影真的是不行。我刚刚没有上后面的那个打亮去把所有东西晕开的话，整个看起来就是卡色到一个。眉笔当然是不行啊，它就是已经可以拿来当眼线。我不是说哇多功能可以拿来当眼线，没有，这是个非常难用。如果你要把它看作眼线的话，还是个非常难用的眼线。然后原本还想说这个眼影色是不是可以救了一下大家，结果没有，它的飞粉就是很神奇，然后也会粘着在任何地方，颜色也是非常的不知所以然。但今天的眼妆可能真的是有这个的颜色救，不是它的质感好，是因为它就是一个中间色调，所以看起来才比较正常一点。更不用说了，这个唇膏。这妆我没有觉得无敌丑，你知道吗？就是再怎么说还是我用心画出来的。但整体今天的产品，我觉得我已经尽力了。如果还可以哪个地方做得更好的话，请在下面留言。但如果觉得我已经画得很漂亮，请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那基本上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我会再好好的教训亚当的。对于今天这些东西呢，你们给亚当打几分？我有先跟他说不用去管预算，他给我买了这些垃圾东西。Oh my god， 我个人是给他20分吧，非常的失望。尤其是这个唇膏，然后这个唇膏颜色一打开的时候，我真的瞬间有一种。这是在整我吧？我等一下再问清楚，这是不是在整我？接下来好像是快要10万订阅，然后有很多人说想要看他入境，那大家有什么惩罚小影片，希望我们可以一起拍，就是让我们来惩罚一下亚当的话，没有问题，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我今天的表现还不错的话，不要忘了给我一个赞，或者是喜欢类似的影片，当然一样给我一个赞，这样子更好去知道是不是想要再拍类似像这样的妆容呢？那不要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每次我有影片的话都会第一个通知你。离开前不要忘了去追踪我的 Instagram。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见了，拜拜。我刚才看了我们前面的片段，这位大哥就是想要整我哦，我真的会把他杀了 ，OK？ 大家在看这个影片，一定觉得哦 ，Sarah 什么都不知道，我还在那边真心的觉得这些都是不小心的。Oh my god， 我真的要把他杀了。No.